元回扣，今天就到丰城烟丝地展昭示吧。在忙碌的城市生活中，我们给你满满的下班正能量。958小城按个赞，陪你关心生活中的你我他。小城按个赞，晚上好，我是琪琪。嘿，你好，我是嘉彪。今天我们真的多加的去认识这门艺术了。是，到底什么是书画修复？到底在本地我真的很少见到，对对对，非常专业。那我们今天很高兴邀请到这位来宾到我们的958直播室做客，就是书画修复师张燕。你好。你好。当然可能要提高声量，因为张燕是第一次上我们节目，现在坐的这个地方这个角落呢，几乎没办法看到我们主持人的面对面的一个交流但是因为张燕今天带了一幅画他会通过我们的 FB Live 呢，来告诉大家说，这幅画呢其实还没有经过修复，那么怎么样的，或者是说觉得哪些幅画呢是必须接受修复的？但是你知道吗？张燕之前是从商的，怎么会选择从事书画的修复呢？张燕？其实一直来就是在我的生活中都离不开书画，因为我父亲从事这一行业已经是50多年了。那从小到大一直在做助手那当然就是从小读书，然后进入从商也好，从其他行业也好，其实都没有离开过书画。所以慢慢的，当我父亲年纪大的时候，我觉得这个行业，然后这个手艺是非常值得传承下去跟延续下去的一件事情，是因为它是一个非常冷门的，可是因为在这么一个现代化的一个社会里面，其实艺术是每个人都有在欣赏的，所以为了想要保护我们传统的文化有个延续，那我相信，我觉得我有这种使命，应该让它传承下去。所以小的时候就在看爸爸这么修复画吗？那个时候是什么年纪？大概就10多岁就开始。对，小学就已经在开始。那时候有在想说，爸爸到底在做什么？是在画画吗？还在做什么？有这样的疑问吗？没有疑问，因为目标非常明确，就是他是在修画，他是在为保护那种古画而做的一项工作，而且他的热忱，他对这个工作所付出的一些就是时间然后精力都是看在眼里的，所以说就觉得说这是一个非常了不起的工作，是几十年的时间，对吧，爸爸？是的。可以说修复过无数的名家珍品，然后呢，张燕就是继承父亲的衣钵了可以说是热诚钻研的精神从父亲的身上也学到，所以说有这样的一个使命。我知道呢，父女俩在本区域的书画修复是金字招牌但是它是非常的耗时耗力的一份专业可以跟我们讲一讲到底需要怎么样的工具吗？而且整个的步骤过程是怎样的？怎么样去学习书画的修复的呢？一开始其实工具其实是非常简单的我可以给大家看一些照片，等一下那些工具。可是工具它就是说，在使用工具的同时，其实是就离不开你的耐心，然后还有你的专注力，对然后在修复整张画的过程中，我觉得很重要的就是人要先定，你的心要先定。然后你的气就会定，就好像我们打太极一样，人的气定，气定之后你的思维就会定，然后思维定了之后呢，然后你的才会融入到这张画，你要去钻研，就是我怎么样应该去把这张画来做修复，应该怎么做，是说其实在动手之前是考虑到很多方案的，其实是要做好一切的所有的充分的准备工作之后才能做。那当在开始做的时候，心就要非常的细。那如果以步骤来讲的话呢，就是要先清洗。清洗画。对，清洗。哇，真的，他没办法想象怎么样的去清洗法呢？其实最传统的一个清洗画是用热水。所以其实我都会跟客人讲说，你们的画拿到我这边，第一步我就一定要清洗。所以客人其实有些时候会非常担心，对，你会洗坏我的画吗？对，那个颜色会不会跑掉，然后纸会不会破吗？就是很多疑问。是，所以我就会拍一些
那些短的录像给他们看，让他们知道说为什么我要这样子做，这样去清洗，洗出来的效果是怎么样。对，像刚刚你跟我们讲清洗的时候，我们2个人也是睁开眼睛说怎么清洗法啊？我以为是最怕碰到的是水，对，是，所以当然现在没有办法给我们看怎么清洗哈，但是可以略说呢是怎么样的清洗法的呢？是抹一抹还是怎么样子呢？就好像跟洗衣服这样啊，相信吗？没有办法想象哎，张燕，对，怎么样的去正在水里面这样洗吗 ？OK， 你看这张画铺在桌面上 ，OK， 好，对，那首先它是全部是干燥的，对 ，OK， 然后我们就会喷水。但是喷水之前，我先会有做一些测试，就是我要确保100%的确保它的颜色是不会掉的。对，那所以那它的纸张是不会脆裂的。是在这种状况之下，那我会烧开水100%沸腾的水 ，OK， 但是我会控制水的力度，然后温度还有速度，然后进行冲洗。是不是越高温越好呢？也不一定，因为越高温它的速度太快，其实你对那张纸张有冲力的，所以间接的其实会损坏到那张画。可是如果你的速度放慢，控制你的力道，那么这张画在表面的那一层灰尘其实是可以洗干净的。OK， 所以我们尽量不用化学物品。是再次的去损坏到那张画。是今天张燕带来的这个作品，我跟嘉标这样肉眼看是觉得已经是很完整完美，都没有什么瑕疵啊，对，还需要修复吗？对，首先他们拿过来的时候，你会先看怎么样的去研究，或者是怎么样去钻研，说到底这幅画要怎么样的进行修复的呢？可以不可以跟我们略说一下？对，就是说我先拿到这幅画之后，我先看，我会指出这张画有些什么毛病，那我们要怎么样做？其实这张画你看起来很完整，实际上不然。它你所看到的那些黄块，其实这些都是黄梅。是哦，对，它不是原来的画作的颜色，它已经是泛黄，甚至有点深褐色了。对，因为可能空气潮湿的，然后又时间太长了，是，所以这样的一个程度需要你去处理去修复。其实每一幅作品都不一样，收藏家或者是这幅书画的主人，他们应该都是过了很多年才来找你吧？对，拥有它了之后，是，我就让我想到，就像如果我们今天人类，我们有病，我们身体需要看医生，我们不舒服，你也等于是一名医生，只是你医的不是病人的身体，而是文物，而是珍贵的画作。所以这幅画我们看到了，我们看不到了。请您继续说，其实是有一些你看色泽比较深的深褐色的，对，有点像黄的斑这样的一个污渍。然后呢 ，OK， 我们先看浅的，就是不是在画作上，而是在配料上、外围上面，其实这一些就是黄梅。这个就是可能刚刚一开始因为天气潮湿跟收藏方式的不妥所造成的，然后慢慢的，因为通常收藏他们都不会经常打开来挂在外面透风，那如果经常不透气的话，那整个画面就会出现越来越多的这些黄斑，然后这些黄斑其实原本是这些浅色的，它现在已经去到第2阶段跟第3阶段，然后甚至慢慢的变黑色，从淡黄到深黄，然后到褐色，然后甚至到黑到红，然后如果到红了，那就没办法清洗了。所以如果没有经过张燕的手去处理去修复的话，主人可能就一直搁着，会怎么样呢？就不能再清洗了，就会更糟糕的状况。对，就会更糟糕。那糟糕到就是说，就算清洗了，那污迹还是会在，那就会影响整个画面的那个美感，是，然后还有收藏价值。所以这幅画依你看，它是问题很多吗？毛病很多吗？生病了？对，这张画其实真的是很大的一个问题，就是看表面这样肉眼看，其实真的是没有什么，真的看不出。对，可是如果我跟你指出来，就是这一些其实可以仔细看，甚至用放大镜看，这些其实都是霉菌。那些霉菌其实都会扩散的，它就跟传染病一样，会扩散到整个画面。所以现在你看到的可能这个鹤，它的身上它其实是白色，可是它已经慢慢的清浊了，霉点已经慢慢清浊出来了。可是因为颜色
我们说这些 pigment 上面这些颜色，它其实是有胶质的。哦那些胶质它会让那个霉菌缓慢，可是，在没有胶质的地方，霉菌就会快速的蔓延。所以你所看到的现在就是整片的，这一片，其实这一片其实都应该是白色的。哦，所以现在了解了。全部都是霉点的蔓延。哦，蔓延，对这个是需要很长时间才会变这样吧？对，起码要10年、20 10年、20年，是。纯粹是收藏的手法，还有天气造成的吗？对，天气，因为新加坡天气太潮湿了，然后天气的潮湿其实就是一个很大的因素，那再加上还有一个收藏方式的不妥当，还有要看收藏家他们是不是真的有太多画来不及挂，极有可能对哈。是所以交到张燕的手了，你也跟主人解说了，下一步他们愿意进一步的请你去帮他们清洗修复，你会怎么做？如果全部修复完了之后，那我会尽量的保持画的原貌，我不会做任何的改动，因为毕竟画它的珍贵就是在于在那边此。对，那修复完之后，我会建议收藏家说，尽量放在通风的地方，是，然后不能有太阳的照到，也就是说是夕照太阳，因为太阳的热度。紫外线就会影响到画面的颜色，是天敌呀、书画最怕的啊、是。可是，在修复的那些步骤呢，跟过程又是怎样？因为那个就是交到你手上最漫长的那个时间了哈、你需要等于在帮病人动手术了，怎么做呢？需要什么工具？除了水，待会儿呢，我们会在第二段节目呢，请张燕记告诉我们。当然，你可以锁定在我们的958 FB 哈 www.facebook.com/capital958 呢来看一看哈。张燕也可以给我们看一些照片，对不对？工具方面，待会儿在我们的 Facebook 上面呢，张燕会透过这个视频给大家瞧一瞧，不要错过了。Capital 958。好，这时候呢，我们要请淑君介绍一下，我们待会儿呢在所谓夜晚有哪些精彩的节目呢？淑君，今天9点10分左右了哈、哎所谓夜晚有客来坐坐，哦今天乌奇会过来。哎呦，乌奇，今天我们还提到乌奇耶，我还说你会提到他。对，我们想到巫启贤呢，想到乌奇嘛，本来想跟他们喝茶聊天的，待会儿一定要跟他拍照哦，这个淑君你留下来呀，留下来。他会唱兄弟情吗？手足情。好了，算了，你回家吧，你回家吧。啦。哎呀，等一下你拍我的照片给他一下，说要不要想念他？好了，你在家里记得看 Facebook Live 好吗 Alright， 太好了，然后记得跟他说，OK，留言给他。好，一定啊，好，就不要错过，待会儿乌奇有客来坐坐。外婆，今天要买什么？今天要买鸡肉、番茄。OK， 张燕，你可以透过照片这个视频给他们看一下，就是等一下我给你看一下啊。这是刀标油纪念新你先帮我 hold 住一下，听到那个声音我关掉。刀标油是历史悠久的品牌。我关掉，不好意思，你要注意 make sure 那个广告没有。用到现在。所以你可以看一下，你可以，我还问你看到这边的就是他们看到的，所以你就 make sure 他们。深受信赖的刀标油，现已推出5公升加1公升装特别版，并以特价出售，赶快抢购！有看得到，有，蛮多东西。可能要靠近一点那个圆对。找剪刀。请问修复一幅画价码多少？是分它的这个步骤多少呢？还是它的大小都算在里头的呢？其实是看画的状况。状况现状，病从浅中医嘛，对不对？如果你只是要吃 Panadol 就没什么大碍了，对不对？如果是癌症，那就真的OK， 是不是刚才有提到说有一种画是没有办法修复的，是吗？还是说每幅画都可以修复呢？就是从我开始做修复开始，基本上好，它都还是要等一下。有汽车抛锚了 ，SLE 朝 CTE 的方向 Upper Thomson Road 的出口处之前，车龙堵到了 BK1 的入口，请您避开第3条车道。BK1 朝 PIE 过了 SLE 的出口，也有汽车抛锚。另外2条道路同时也是有汽车抛锚的，是 SLE 朝 CTE 过了 Monday Avenue 的出口 ，TPE 朝 PIE 朝 PIE 在 PIE 的出口处之前，请您避开第1条车道。
关卡方面的情况呢，乌兰关卡出境的交通是非常拥堵的，入境则是顺畅的。Bukit Timah Road 五级支马路朝 Woodlands 过了 Kavanagh Road 那边同样车子非常的多，也要感谢 Mr. Ho Bing Huat， 他说在 Lornie Road 罗尼路朝 Upper Thomson Road Macritchie 也就是麦里芝的立交桥左边的车道那边有汽车抛锚了，阻碍交通行驶，开车朋友请您耐心小心驾车。在忙碌的城市生活，好，我们回到现场节目哈，对，正能量，958小城按个赞，陪你关心生活中的你我他。回到我们的小城按个赞，要提醒我们的听众朋友，可以直接的上我们的958的 Facebook 啊，我们在做 Facebook Live www.facebook.com/capital958，要访问的就是穿越古今的文物医生、书画修复师张燕。张燕你好。你好。刚才张燕私底下在我们的 Facebook Live 那边呢，也给大家看，通过他的手机那边看到就是修复的一些工具啊。所以我们就问了张燕一个这个对，您还这个时候又可以再看哈，通过我们的 Facebook Live 那边。刚刚我们问了张燕有没有一些画是不能够再修复的呢？还是他手中从来没有不能够修复的画呢？张燕，其实每张画的状况都不一样，是对。那如果从我的修复经验过来讲，然后跟我在做父亲助手的同时，其实在我父亲手上有碰到过几百年甚至500年的以前的那些画作，都有看到过，元代、唐代、宋代、明代的画都有看到过。对，那一种如果说拿到手，当然哇，这是一个特别巨大的工程。对，那做之前非常要仔细的策划跟那个有一个方案。那一些对我来讲就是说那个可能就是要非常经验老道的父亲在旁边，然后进行大家一起协作，因为那个纸质的那个质地，对，然后因为年代的关系，实在是无法估计下一步会发生什么事情。对，你讲到好像跟动手术没什么分别，对不对？我下一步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就是把张燕当作是一名医生、文物，而且你在问的是病入膏肓了啊，因为已经年迈啦。对。但是他又要处理的很小心，对不对？是。而且刚才你说画作的这个质地都不太相同，不要说是500多年前，甚至现在你可能每一次拿的画，它的质地或质感都不太相同。是的。那现在以我来讲，基本上就是说是近代，就是近代100年的画。那100年的话，它的质地，因为所谓的中国纸就是指宣纸，宣纸其实它分很多质地，有薄有好，有质量有比较好的，有竹制的，有木头制的，有檀木制的，就是太多品种了。是。然后那些品种所你颜料画上去的时候，它所产生的效果又不一样。所以其实你在做的时候，你要先了解那个纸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墨又是怎么一回事，然后这个画家他所用的那些颜料，还有那个印章，他又是用的是什么？是。所以了解到这一些了之后，好多学问对，才能动手。所以我觉得这个挑战更大了，因为画家就照自己想要画的、想用的墨开始就画了嘛。问题是这个张燕在修复的时候没有打电话问画家的，而且他要先弄清楚刚刚讲的那些特点了，才去动手，不是说你随便就好啦，就这边啊。那平均修复一幅画需要花多长的时间呢？其实我会觉得时间越长越好，然后这些真的不能着急，因为是慢工出细活，没错，对，所以我尽量跟来修复的那些需要修复的收藏家说，那就是不要催我，对，我能做好我就会告诉你。对，他不是修车哈，不是说1天之内这辆车我要用到哈，几个小时他就3小时后拿回可以吗？你来不是的，看一下，你油门踩一踩有没有够力？但这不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完全是靠记忆要纯熟，对，手法没错。像张燕，你就是1天之内是不是得修复可能不同的画作的呢？因为还是只是专注于一幅画，就这几天或者这几个礼拜下来，这几个月下来就是那幅画的呢？其实就是1天，如果讲天的话，那只能是一幅画，而且只能是一个步骤。
OK，对，如果说我是今天清洗这一幅画，那我今天只做清洗这一个就是水的部分了，水的部分，因为之后要等它干，对，又不能晒在太阳底下。那拿捏的这个力度呢，也要掌控吧？这应该是也很大的挑战对，就是有轻功。所以 OK， 对不起，我们是门外汉嘛，对不对？你每次修复完或者是一天下来，哪里是最酸痛的呢？是手啊，还是这个脑筋啊比较累啊等等啊？有没有哪个地方比较累的呢？其实这眼神呢？对，其实都是全身，因为其实你感觉修可能像我是在坐着，其实不是，我是站着的啊，站着，我是站着一整天的，好费力哦。对，站着，因为你站着，你才知道那个角度，然后才能了解整张画现在的状况。是，对，那就像刚才我讲的轻功，因为你画碰到水之后，它其实你一拉就破了。对对对，所以你要确保它不能破。所以这个就是手上的力度要掌控的非常好。有958听众在 Facebook 上面就问说，他说你自己本身作为一个修复师，是不是首先必须懂得画画啊，画这门艺术？那么修复是需要上课的吗？有没有什么正统的课必须上的呢？然后就毕业了拿证书还是怎么样呢？张燕，其实是需要了解绘画的。其实了解的方面其实很多，美术史这些就是最基本的你都要知道。那你说有什么课程可以上？其实课程国内也有只是它只是一个简单的一个可能入门课这样吗？对对，那具体的其实你要自己深入的去研究，跟一个时间的积累，还有经验的积累，所以就是不停的练，无捷径可言。这就是要做到老学到老。所以像真的是张燕很有经验，但是每一次修复一幅画的时候都在学习新的东西，可以这么说吗？是的，是的。哇，真的是不简单。有没有到目前为止哪幅画或者是哪些文物自己本身觉得最有挑战性，到现在记忆犹新的？最有挑战性的就是其实是2000年的时候为新加坡的文物局修复了一幅，其实跟我父亲那时候我还是一个助手，修复了那个波晋南明的一个光绪皇帝的一个御书，那一幅画其实是天福宫收藏，其实他们根本不知道有这一个字书法，他们是隐藏在那个匾。画匾里的匾的，是波晋南明那个匾里面的。那他们装修就是好像要重新装修庙宇的时候，才发现说里面原来有一个御书在里面。所以拿出来之后就发现，因为长期的熏晒，因为香火，然后日晒，然后天气的燥热，影响到整个绢，它不是紫，它是绢。然后就脆裂了，脆裂了之后，整个字都已经不见了，其实，所以那个我觉得印象最深刻的，其实也是通过那一件事情，看到我父亲对这个工作的热忱，然后促使了我有这个愿意加入，对。然后呢，当你修复完了主人来领的时候，那种喜悦感，对不对？非常有成就感。他们也是很谢谢您，真的。而且现在几乎很多人都找这个张燕来进行这修复的画那当然我们线上的关系张燕今天带来这幅画依您的这个探究之后，觉得说这幅画需要多长的时间？有哪些比较重或者是比较严重的必须去处理的吗？可以跟我们听众说一下吗？其实修画最重要的部分，其实就是在洗跟接。所谓刚才洗我已经讲了，就是洗。接是什么意思？接就是说，其实这张画心它其实只有一层纸，只有一层宣纸，可是因为它已经裱过了，所以它这个纸其实有3层纸，所以我要把后面的那个纸拿掉，只剩下原来的那个画心的那一层纸，是。然后这个叫做接，那万一接的不好的话，就会撕到画心。所以就好像一层一层要先把它揭干净，但是揭的基础是不影响画面。对，所以你在做的时候心也要很定，要有耐心，急不来，然后手又要巧。我们这种很着急的人整天就很紧张我觉得很难做这个行业。但是如果今天听完我们节目的朋友们对于这个画的修复有兴趣，或者想更加的了解，甚至有画要找张燕修复的话，有什么联络号码可以找你的吗？
可以你是要公布手机号码，那就改，我们私底下也给他们啊。你就公司有电话号码吗？有，我们有一个 website 可以说一下上网，说一下那个 Art Restoration art.com.sg Art Restoration 哈 .com.sg 在网上可能也可以看一下对于这画的修复，非常大家可能不熟悉的一门艺术，而且到目前为止可能也不多人进行这样的一个修复工作，可以去了解。今天非常感谢张燕在现场呢，没有办法实地的给我们看他怎么洗啊，改天我们去他的工作室那边去了解怎么洗啊。就是煮沸腾的水洗一洗啊，真的像洗衣这样子洗啊，对不对？哎呀，这我们去的时候心要定了啊！对，非常感谢张燕，谢谢，谢谢。拜拜，然后拜拜，谢谢。